日前，一名妇人匆忙跑进本分局一份派出所求援，向值班员警表示，有一位女性志工伙伴在从事志工活动时，据点大门突遭强风吹袭而应声关闭。由于该名妇人来不及收手，左手中指前端硬生生削断一截，希望员警可以驾驶警车协助在前方开道送往医院治疗。离分所员警见该名受伤之郑姓妇人左手中指鲜血直流，立即驾驶警车在民众车辆前方全程鸣笛，协助开道前往医院，争取治疗时效。原本需要10分钟之路程，仅花了3分钟即抵达医院。经治疗后，妇人手指止血，并进行医护处置。郑姓妇人及家属对于员警的迅速反应及无私协助感激不已。本分局分局长刘云鹏呼吁，民众如有需要紧急就医之情形，可先拨打119通知救护人员前往协助。专业救护人员操作专业救护器材，才能够在第一时间使伤者获得最佳的医护处置。